这是一只被大鹅欺负长大的东北虎，从小就生活在被大鹅霸凌的阴影下。这个不争气的家伙叫奶豆，他绝对是全网最怂的小老虎，因为老祖宗的脸都被这家伙给丢尽了。奶豆出生在山西临汾动物园，身为一只老虎，平时不是被大鹅恐吓，就是被大鹅揍。而大鹅面对未来的百兽之王，却丝毫不给面子，打架的时候动不动就下死手。虽然奶豆越打越害怕，但大鹅却越打越兴奋，那该死的胜负欲让他尝尽了甜头。这不，小家伙又被铁锅炖逼到了犄角旮旯，吓得2条腿都在止不住的瑟瑟发抖，把身后的7大姑8大姨看的那是干着急。这大侄子也太笨了吧，怎么会被晚餐给揍了呢？为了帮奶豆找回丢失的颜面，逼得动物园的园长都亲自出面教他锁喉技巧。然而这傻憨憨学了一整天，愣是没学会，只知道躺在地上撒娇。最后实在没办法，园长不得不把奶豆拉到没人的地方，在他的屁股上留下了爱的痕迹。果然棍棒底下出猛虎，第2天奶豆就成功的把铁锅炖给制服了。你可能会